为了培育优秀的国际化体育人才，文藻外语大学、日本大阪女学院高中以及高雄先锋女足签署了合作备忘录，三方将以培育优秀的女子足球选手、足球运动产业人才以及促进学生国际化交流共同合作，开创体育和教育交流的新纪元。 3, 2, 1, 文藻和队员互相加油打气，准备和高雄先锋女足及日本大阪女学院高中进行三方的友谊交流赛。为了培育优秀的国际化人才，文藻外语大学、日本大阪女学院高中及高雄先锋女足在高雄市运动发展局和教育局的见证下，共同签署合作备忘录，开创体育与教育交流的新纪元。我们跟大阪女学院，他们如果说想来台湾发展，那想到 Attackers 来踢球，或者是想到台湾的其他地方发展，透过我们的甄试可以合格，协助他们到我们的文藻外语大学来就读。那就读的同时呢，他也可以在我们这边进行我们的球队的培训跟踢球。我们也会有协助他们来做一个女子足球一个社团，甚至球队的一个成立。然后我们会提供我们的师资，好，那来去帮他们做培训。那当然这也是一个互惠的。那在文藻外语大学，他们也会提供我们现有的我们 Attackers 的球员来做一个在英语上的一个精进跟提升。那针对未来如果有球员想要到旅外发展，或者是说在退役之后他们自己的一些生涯规划，都可以帮他们做一些精进。虽然不是职业球员，热爱足球的文藻外语大学和大阪女院的学生都卯足了劲，尽情的参与这次的友谊赛，期盼借由三方合作，不但是扩展学生国际交流的经验，也提供学生国际化的学习机会与环境。那我相信借着我们今天的一个合作，我们不只开创了一个新的国际教育的合作的一个模式之外呢，那更重要的是我们可以共同来培育更多的青年，他们可以在全世界的各个足球场上发光发热。那不管是对台湾也好，对日本也好，都可以让每一位青少年呢，他们在他们的人生的这个发展上面呢，有更多的一个可能性。今私たちの学校は、いろんな有很多学生其实是很向往去海外留学，那特别是其实也有很多人希望到台湾来这边留学。这一次高雄是作为一个跟文藻，那跟高雄先锋这样子一个作为一个开始，那就希望带给更多学生更多的选择，更多的发展。期盼与文藻外大学及大阪女院的合作，再加上高雄先锋女足这支隶属于高雄的运动竞技职业队伍，让足球员的年龄层向下扎根到大学高中端，不但让热爱足球的学生有圆梦机会，也能够借此培育足球运动产业的国际人才。